起床了，朋友们，开始热了。要想在里边站，就得开空调了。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手撕烤鸭。午饭已经准备好了，起床。这是早上吃的一个月饼，一盒奶。真热呀，这天气！我的天，洗头，洗头吧。大家看一下怎么洗头的，其实很简单，下来好洗。护发素，护发素。完工了。哇！完工，简单吧？回去了。哇，真凉爽！放到里边，在这上边转两圈，上来了，转一下。义乌这儿的天气就是夏天热，太热。快转回去了啊！转这一圈是1000多步，我每天都要转4、5千步吧，也没准有时候多，有时候7、8千、8、9千。哇，真热！转了2圈，2600步，
还得转，又到了车这儿了。昨天走了是7000多步，哇，转了5圈，走了5990步。车上吧，看太阳能充满了没？充满了，准备吃饭。热的人都烧糊了，烧糊喽！看一下，满了720。先开空调吧。我靠，太阳能真给力啊！哇，看电扇，咱的烤鸭，哇，一会儿电扇一吹着，凉风下来的凉快了。看这汗儿，热的。准备了一瓶辣椒酱，我的最爱洋葱头。哇，百事可乐。这烤鸭好像是半只烤鸭，哇，这还有油嘞！哇，自然的。这是米饭，开吃吧的，没汗了吧？凉快了。这烤鸭给送的早了，这没起床就给送到了。上抹的这个剁椒，味道更好。开吃啊，米饭。先来口米饭，应该先来个饮料。鸭脖子，鸭脖子给剁开了。这么热的天气，吃完饭必须得睡一觉。洋葱头，来个饮料。啊，可乐也爽。有一个邯郸老乡，他说，他给我留言说，老是拍吃的。我说这个就是记录生活，咱也不是这个大网红。一个人的想法不一样，有的是靠这个自媒体来赚钱的，我是靠它贴补个生活费。再一个，主要的是记录生活，还是这个病情原因吧。哪一天严重了，你出不来了，可以在家看一下。看一下这个情况。
记录我的每走一个地方的实际情况，就这样。也没开好多这个大网红，人家都现在不拍视频了，因为什么呢？都没有收益了，没收益了就没动力了。归根结底还是给围绕在这个钱儿上说的。而我嘞，拍的不多了，但是还是肯定要拍，因为咱的想法不一样。还是为了记录日常生活，别的都无所谓。拍这肉块，这个必须得配羊羔。这个豆角店也好吃啊。看一下这个鸭子是自然鸭子啊，虽然说不算大，但是感觉也可以。小鸭腿。所以说这个旅行呢，每个人想法不一样。吃完了必须睡一觉，那是什么感觉？前面丁玲，我在，你说。我在吃饭，给来个流行音乐吧。好嘞，流行音乐让我们的心跳同步。吃完了，收拾一下，扔到垃圾桶，美美的睡一觉。收拾起来。其实那个老乡说的，咱也能理解，但是咱的想法跟别人有点不一样。咱要是想着是为了挣钱嘞，说实话，咱早就不拍了。咱就是记录生活的，凑合着看就行了。
扔了，垃圾扔了。这空调真舒服啊！哇，这出来的是热浪啊！我的天，出来的是热浪。听我的空调呜呜的。哇，这晒的背都是疼的。这要没有这个大空调怎么过？哇，真凉快，太凉快了。收拾完毕，哦，这里饮料喝了。下边可能大家应该也知道要干什么了，当然是睡一觉了，要去见周公了。那最后总结一下啊，这个对我那个老乡说的也有道理，但是有道理归有道理，一个人的活法不一样。这个最好的办法就是该吃吃，该喝喝，然后再美美的睡一觉。这空调睡一觉也不错，挺凉爽。哎呀，周公来了！哎呀。睡觉吧，少睡一会儿。